这是无花果，无花果。到底是无花果还是无花果呀？应该是无花果吧，不能有儿化音吧？儿化音。哎呀，这个无花果可甜了，紫色的可漂亮了。哎呀，这吃不完呀，是吧？太多了。无花果呀，柠檬啊，柠檬可以喝水的时候放进一点的啊，这个直接就可以吃。哇，好棒！哇，这也都长出来了，还没熟，还没熟，这个还没熟。哇，这个上面好。哇，紫红色的，跟葡萄似的，这种成熟的颜色。最近下了几场雨，所以这个葡萄长得挺好的。这不是葡萄啊，不是葡萄，无花果，无花果。这儿还有，这儿也有，是吧？给徐爷，给徐爷看看西班牙乞丐。徐爷说了啊，来西班牙巴塞罗那请我吃饭，然后又说了爱来不来，是吧？反正我请你了，哎，你不来是你的事儿，是吧？给徐爷打个硬广呗，是吧？给徐晓东打个硬广啊！朝阳门悠唐广场，合辙押韵吧。给徐晓东打个硬广，朝阳门悠唐广场，必图全馆是吧？小逼崽儿找我来，是吧？给你家屁眼打豁了。长臂管辖。管到西班牙啊，长臂管辖，管不着西班牙。民主自由，民主自由，北京可没有。这个花骨朵就没长起来，你看见了吗？先天的就不行，是吧？先天的就不行啊，没长好啊。先天他就是个坏怂啊，是吧？先天就是个坏逼呀、啊，胎里带，胎里带啊，胎里边，在娘胎里就不是个好东西，是不是？哇，这儿还有，这儿还有，哦，这儿还有，好漂亮。过两天啊，该吃这个什么了，无花果了。我们这儿有非常漂亮的鹦鹉，一飞就飞得老远老远的。鹦鹉都排着队，七八只，可能是一个家族啊。有鹦鹉，有戴胜鸟，有麻雀，有喜鹊，有海鸥啊，还有啄木鸟啊，还有叫不出来的鸟。大家听到鸟叫了吗？